可以自己去，干嘛非要当上猎人？但马上被库拉皮卡骂到真是愚蠢，因为当上猎人后可以获得很多资源，比如情报和有些不能去的地方，都可以得到很大的方便。雷欧利这时被气得急了眼，但被大胡子阻止，因为现在得知道他的理由。他的目的很简单，因为当上猎人就可以得到很多的钱，只要有钱，他想要什么就有什么。香车美女、好酒、洋房，统统都是他的。库拉皮卡平静地说道。雷欧利这次并没有大吼大叫，他只是淡淡的说：“库拉皮卡，我们到小树林去。”库拉皮卡倒也不惧，跟他走了出去。两人来到甲板之后，瞬间就开始了交手。就在这时候，因为桅杆受损的原因，一名不怕风雨中这点痛的水手正在准备爬到上方对桅杆进行加固，但其实风暴并没有完全恢复平静。突然，一道大闪电劈中了高高的桅杆，这次水手终于有点痛了，之后便摔了下来。这个时候，他们两人同时冲了上去，但并没有抓住水手。此时，小杰突然跳了出来，要知道这样可是会掉入大海的。而库拉皮卡也没有犹豫，直接抓住